我最近发现云林改变了很多，有很多很好玩的活动。我的朋友也都说他们想要来云林找我玩，我很骄傲我是云林人。每天开车都像是在开碰碰车，路真的有够烂。没想到这十几年来没解决的问题，这一年来竟然解决了。路平不平，好不好开，我们司机最知道。在台北吃头路这多年啊，做我上届袂放心的，就是我的厝内底人。好佳哉，有社区照顾关怀据点，替我照顾伊，使我就安心的。做田人啊，看天吃饭啦，真正有够艰苦，保障又阁无济。政府愿意替咱交农保，真正是足甘心啦。政治我想歹啦，我是希望我的底下当平平安安，大只袂坐好计少尔。虽然这样袂当饲处于成本有较重啦，但是为了安全，我嘛是真愿意配合。石崩礁山哦，是咱西南人的悲哀啦。不过吼，这几年来，河背山真正好有够济啊，免来规年冬天哦，安尼甲塔门拢关啊难啊呢。地方创生，促进地方产业升级，为云林下一世代产业发展打下根基。为年轻人找工作，为老年人找依靠，为企业找机会，为弱势找尊严，为云林找出路。一年过去了，我们让云林上场了。